平东央视诶，十一月来打造嘅养鱼塘，十二月初三，今年会正式启用。央政府也盼平东养鱼塘开幕艺术季来预告会开馆呢。今日美团正讲直播，一啲官方片公开出来，俾大家看。也初枪毙国家两塘人呢，等结果大一些，会上千上百万元嘅官方片，有水平是喇叭演馆，是得晒嘅钱粗，还个做嘅所做嘅风。你磨砂铁管也如系全国第一的，一台爱三千三百万元嘅官方钳，有四十五只盐酸，两千七百九十三支嘅盐管，系全台湾盐务堂第二大嘅官方钳，钳盐含有人工系全国第一嘅。要是没有三十二指的声音，是大概是这样子，是我加上来，好可怕，你们听到？对，那声音听到。官方钳是明年十二月廿日推拜公开本体价款，上演效果，体价率感觉一定好，人造价也非常满意，而且满意的还有三枚全国第一的设计，是全台唯一的呢。第一个就是刚刚大家所知道的，这是一个可移动式的管风琴。通常我们看到的管风琴都是都在墙壁上，可是只有屏东这家琴是有出去的水平式的喇叭管。那最重要的呢，就是屏东的管风琴有特别预约一组用竹子做成的笛管啊，叫做福尔摩萨笛管。蔡顺飞表示，管风琴人工系乐器地步一王，睇严乐师行如归国外 TV， 未错到去屏东嘅乡亲也来认识管风琴。央政府咪也为管风琴名家蔡顺飞、陈湘怡同王安琪二人办雅场管风琴吹奏严乐会，十月二十六号先由蔡顺飞带领乡亲来一转西城嘅管风琴奇幻之地。下个新闻潘胜芳屏东报道。